好了吗？好了好了。先从哪里？哎，你们不要哭了。要先去看那个吗？好啊，走走走。应该怎么？应该怎么上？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你先许愿，是秋老鼠。哎，刀子掉了。这些年轻人表现得不错，非常的认真。我希望能够秉持这个信念，好对任何事情都要专心。期待古罗下一次会更好。古罗，好，谢谢。青少组他们就是青少组啊，对，没有列为，他们不算成员里面，他晋升之后才会到这个成员里面。对，所以啊，等于说现在这个成员是要满多少岁才算里面？应该是二十岁以上、啊。二十岁以上，对啊。你来讲，我没有够了。打算礼拜一送去，没人送意了，挂号送去炫富。哦，那个年轻人都听不懂。当然，大家平安。谢谢。没有一个机会，大家有一个共同的目标啊，共同的努力啊，所以我们一直没有很好的连结。所以很多事情我们可以做，但是都已经耽搁了。但是很高兴这次有这样的机会啊，居然已经是在十年之后啊。很开心啊，我希望青年会能够成立。有一个正式的管道发出我们的声音，说：“哎，我们年轻人要想要参与你们的五年计。”代表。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能够办，跳山第五个晚会啊，这些，所以昨天我们有一个共同的意思，是说晚会可能顺便可以选的话，我们就尽量选啊。渐渐的，那些不能写的话，就先不要写，再把它扔给。就是去
头目的家去拜访，这样吧。我觉得真的是有必要哦，因为到多元一个意见，就是说哦，你们成立这个青年会的时候哦，我希望你们能够参加到保险。你没问他的想法过？啊、哦，对啊，还没有。那我先去做功课。这个第三个好像越看越有感情了嘞，我就爱上他了，就每天都在看他。这是第二个。啊，其他组可以去认养啊，做应用啊。像你们棒球队啊，篮球队啊，对啊，篮球队有，然后三星也有。只是我还是有一个重点，就是说这个东西太复杂，越简单越好，太复杂印出来的东西很苦。我们可以请谁去那个吗 ？OK 哦，然后来再确定这个第三张哦，第三个哦，还没意见哦 ，OK。이제는나바가리떠쳐그냥다가야하면은바가리가떠쳐그냥시끌려려는이제는에이야수로시帮忙，他的意思是这样。一、二，没到后面的。好。